南京的中山陵景区呢，是供大家休闲游览的一个旅游胜地，但是在灵谷寺旁边的树林里，几百平米的山体植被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却是各色各样的人为开垦的私家菜园。拨开树丛走了进来，看到景象可以说让我们大吃一惊。在这个几百平米大的山地上，现在已经被人开挖出了大大小小上百个庄园，里面种植的蔬菜我们细数了一下，大概有几十种，种的山芋，原来种的辣椒，什么好多什么菜都种。你是住在哪儿啊？我就住在孝陵卫那边。到这里来开垦菜园的都是附近的居民，因为阳光肥料充足，蔬菜长势非常好，山芋、萝卜、黄瓜随处可见。说话间，这位老师傅就向记者展示了他的劳动成果。哦，看到这个红的山芋。哎，你种了多长时间才能收这个果实啊？夏天种的。为了方便灌溉，种植户们别出心裁，开挖出了像这样的水塘，大概有十多个，他们直接用这个水桶打水来浇灌蔬菜。是得到批准的吗？这个没有，这个说实话，对不对？种植户说，虽然这里是中山陵园景区，但是他们在这里经营菜园已经一年多了，几乎没有人过问过。菜园的规模也是越来越大，周围很多居民在这里都有个一亩三分地。随后记者将这一情况反映给了中山陵园管理局，城管执法人员到现场后大倒苦水。我们也几乎都查，几乎每个月都要来一两次。我们也贴的这个什么告示，不许种菜分进去，知道了，他不听。执法人员说，今天他们会劝导居民将现有的蔬菜收走，明天就要统一铲除。他们也希望借助零距离节目呼吁，中山陵景区是公共区域，不应该在此开垦种地。江苏城视频道为您报。